我知道，看到了。不，是这样。会动哦。嗯。会怕哦。不，大人稍微摇而已，不能摇。不，你要这样拉。你没有开车啊？不，耶！毕业。台北到了，台北到了。下车的旅客，请不要忘了你的东西。忘了自己的东西，你的东西就是我的东西。便当是。台北到了吗？